那怎么有一个方法就是友善跟敞开的分开的方法，就是一开始就跟他讲真理，讲这个人生的奥秘。譬如说，我会跟他说，我想跟你分享一件事，这个圣经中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就是神的计划。那个你开始跟他讲这些事情了，他不想听，立刻就会显露出来。因为他如果这个人有点兴趣的话，我们也是照里面感觉，讲一讲，讲个1分钟。我们会所就在附近我们在那边坐着讲，比较舒服。你去，重点就是你要开口。你可能离开会觉得有各样感觉，难啊，不可能啊之类的，不晓得。但是你要去开口。甚至我在日本的时候，有一次有一个人他已经就是他都不求主名了，然后也那个感觉就是可以跟他谈受尽，但是我离会所走路电车这样走路要20分钟，那这样我怎么把他带他会所？在我里面你会觉得这很难，但是我在路边跟他谈这个受尽，旁边又没有水，他如果要受尽了也不容易嘛。这个时候我就先受尽先不说，我就说，我就开始邀他了。那他能不能，他答不答应去，那在于神。就答应去了。那在我们想法，你看走路加电车加走路20分钟的路程，那算很远。我们可能会觉得难，就是开口。不要就算了，不要你就在这边跟他传嘛。如果要就带回去啊。所以如果再马上介绍，就介绍一点嘛，看那个人的反应嘛。反应还不错，问问他到这个会所啊，或者是家里总之，我觉得这个东西没有一个一定怎么样。总是我们需要连于这位主。那如果能外面给你们一些鼓励的话，就是放胆，就是邀嘛。不管是家里啊，或者是会所啊，我觉得比较合适就邀看。第二次如何邀人？这个在你邀他之前，你要非常非常多的祷告，然后就是去邀。他如果不要的话，再祷告，再邀。如果没有祷告的话，他就会，我的感觉一定是要2、3次就不会再邀了。甚至。我在斯里兰卡经历是邀他都不来，但是我们一直为他祷告，然后我们就走在路上嘛，然后弟兄说，这条路没有走过我说好啊，走这条路，然后那个人就开门出来，他的家就在那条路的里面，就遇到他了，所以就是祷告祷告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所以30分钟，1天2次，这样祷告。这个问题只有在第二吗？在会所前面怎么还在什么位置啊？会所就是会所的门前。对。就会所门打开嘛，灯都打开。然后就在会所的门前，这是在澳门的1楼或者地下室。这个地下室富国路会所。富国路会所比较特别，这个民生区那个会所，它虽然在地下室，但它至少是一个比较开阔，就是人一眼就可以看到下面的东西。所以我在想，这个富国路会所啊，或许就把灯都打开嘛。那人可以看到的地方摆桌子，就是不是这个楼梯，对，这个楼梯下去嘛，楼梯下去，你是可以看到一小块地方，在那边摆桌子。就是摆在马路上嘛。摆在全关那个看得到的地方，看得到。对，在会所里面，但是非常的靠近外面。让他们既是进入会所里面，但是又有一种安心的感觉，因为那很外面。
所以这个喂养人应该多久？是什么意思？喂养人应该多久？是说他如果不回应你，你应该继续连他多久吗？的意思吗？还是喂养？因为喂养人就是一直喂养下去啊。如果他一直接受喂养的话，你说时间多久吗？你说一次时间多久？就是哦，这个我们刚得救那些人啊，我们用高雄市的这个就那个小豆，对，我觉得很好，因为以前我们的方法就是说，我聚会就开始跟你约时间，就约1周1个时间，然后大概30分钟、20分钟的时间。但是啊，我在这个台湾啊，还有在那边的喂养，如果你是每天一个经节，而且你这个月你也不用去管说他懂多少，这个不 care， 我只在乎他能够不断的运用力，每天靠着1节的经节来导读啊，来运用他的力。大概我的使用一次大概都5分钟、6分钟、7分钟，这会让他觉得非常的分量很轻，他不会觉得是一个负担。所以在台湾有2个都这样子持续的，虽然不是每天，但是几乎每天。那在斯里兰卡当然有碰到一些人，这也根据他们的性格啦，因为斯里兰卡也是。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1个月的话，着重的来，我一开始就是呼求主嘛，来去导读一句话，要真的帮助他导读一句话，不是重复读。有时候我们觉得啊，新人不要要求，试着要去帮助他。对，新人不要要求，所以他不会导读是很正常的。但是要帮助他再多一点，鼓励，一直鼓励。哦，对，就是这样。你再释放一点，就这一句去短短的，你就闭着眼睛一直重复这个，就是要帮助他。然后我觉得时间应该多久？我觉得大概7分钟以内很合适。就是这一顿饭对他来讲是非常的清爽。那读了2、3篇材料就听不懂或腻了。这个其实第一个问题就回答了，因为我一开始就想要告诉你一些东西，但后来因为这个实行也没有很久，但后来就是我1个月不告诉你什么东西，除非你问我，我就是带你不断去运用这个理论，然后帮助你要享受。所以听不懂或腻了，这跟我们很有关系。我们的讲，我在斯里兰卡的时候，那个人福音朋友听不懂怎么办？你要用非常简单的英语，不是说你要讲什么，他既然听不懂，就是你要讲就是要让他听懂，这是一个目的，不是讲本身是一个目的。我讲这个目的就是要让你听懂。所以我甚至还要表演，因为他们的英文如果不是那么好，然后有些东西不是那么领会的话，你就去表演，然后你要桌上的东西你要可以拿来举例，对，比如说那个饼干就常被我拿来举例说接受嘛，就是信和受尽那个接受，吃进来，或者非重点是你就是要让他听得懂，所以他听不懂或腻了，你就是要让他听得懂。你必须要简化，你必须要去主耶稣啊该怎么办？这怎么讲？然后很多的举例让他听懂。会手在楼上，这个有回答过。
对，因为不是所有的会所都是一个好位置，像是其实也会所都是好会所，所以譬如说像那个博爱路会所在11楼，那如果我的话，我还是会要，我会否认里面，因为你知道其实。照着我刚才所说的话，你说带人到11楼，你这个可以看见的，我比较放心嘛。啊，11楼我怎么知道跟到哪里去？但是就是要，因为没有办法，我不能改变会所的位置。而且我知道这个人要不要得上去在意，我们可以做一些事情来体贴人的心、人的感觉，一个陌生的人的对我们的感觉。但是有时候我们没有办法，是。那你在路边传，你就是不好嘛，不合适嘛。那如果邀他愿意的话，就最好；他不愿意，就在路边传，还是要带他用他的礼。路上接触人的时间，这完全看对方的反应。那对方的反应又很反映你自己很会感觉到，你觉得你涌流畅快，那对方大概就是很敞开。常常是这个样子，你觉得你讲得很畅快。对方就是很敞开的，那花多久？这个要看你讲之前有没有先跟他说。我通常不会跟人家说，你一开始就说，请你给我1分钟或3分钟，因为我以前遇到，就是在那个训练中心的时候，有一次有一个小孩子，他就转过跟我说，上次那个人跟我说5分钟，叫我花了15分钟。所以我一开始会说，你有没有时间？那我跟你分享一下这些。如果他说没有，我才会说那1分钟，就是我才会把那个时间，他已经说没有了嘛，那我才会把这个时间缩短。对。但我们如果是照着这个人生的奥秘讲啊，不要讲太，通常我们也不会讲很久。所以这个时间花多久，就是他是看那个感觉，他愿意听，当然可以讲久嘛。而且他如果不会觉得站着很累或怎么样，但这个时候也是你讲一讲就不错的时候，要看，要到弟兄之家、姊妹之家会所。反过来跟你传教的人怎么办？这个通常我不会再跟他说什么。其实哦，即便有时候你听那个话，你就是里面有话想要跟他说，但是你的目的是要传福音。这个人的心的情况就是还没有那个时候，所以我在传福音的时候啊，我为什么一开始就说我是基督徒？主耶稣爱你，你有听过福音吗？我就讲得很明白嘛，因为对我来说，我就是在跟那个圣别之灵在配合。我这种比较直接的方法，好像照我以往传福音的经历，有时候会感觉接触到的人比较少，但因为接触人数的多寡也不是我们的目标嘛，我们的目标是带来信而受尽。对，就有时候你很直接，人家也就很直接，但对我来说，我不会觉得说啊，我在这边都没有人可以讲，因为我都这样问人家嘛。那我看我同班远远的，不断有人在听他讲，就是总之，如果这个人啊，我要说的就是说，我为什么这么直接呢？就是你看哦，如果可能我在日本那时候是最夸张的，我站在那边3个小时，可能只有2个人愿意听。对，但是就是那个他的愿意啊，就显出，因为我很直接嘛，所以他愿意就显出他的心的一种情形。对，那是最初的嘛。为什么大家都拒绝？大家都跟你在台湾就笑一笑，就是没有人理你。那
但是有一个人突然说：“好，我愿意。”哎，这个心就很特别嘛。那这个心很特别，这个心的情形很特别的，就是值得我们去注意的。对，所以你遇到一个反过来跟你传教的那个心的情况，就跟别人还差太远了。所以我可能会，我在那个斯里兰卡遇到一个就是那个穆斯林，他们真的很多都很 talkative。我们一般哦，你如果说如果你在台湾，他说我是佛教徒，他也说不出什么东西啦，因为他就是照着我画嘛。那个穆斯林很年轻哎，他会一直跟你讲，一直跟你讲，然后你跟他稍微讲一点哦。刚开始我不知道他是穆斯林，我就跟他讲一点，然后他立刻说对，就是这样。因为穆斯林他照我的理解，他就是一个大异端嘛，他就是也说什么主耶稣，但他就把它变断他的身位，然后就开始跟我讲很多，然后就听完之后，我就说我要走。就是这样子啊，我觉得我不需要跟他讲什么东西，即便你在那个过程中你听到一些东西，你觉得你很想要对他说什么，但是那不是我的目的。好嘞。对啊，牧养人需要很多的祷告，牧养人比传福音是更不容易的，更需要很多的祷告啊，然后使你真的是愿意花费，特别是花费时间啊。有时候我们觉得时间，其实有时候我们觉得钱还比较容易花费，就是这样花出去嘛。但时间就是你要陪他，你的事情都不能做。那刚开始就是要陪他。那我进训练中心之后啊，因为在那个之前嘛，我也没有。传福音的过程中，真的该用问句来传讲吗？问句。该用问句来传讲。这个字表面我懂，但是里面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其实是，只要你这个人是对的，那个2句话都一样。因为我们在训练中心的时候，我们都很没有信心嘛，所以教师就叫我们不要。我们因为没有信心，所以用问句。所以他叫我们要改过来用肯定的。但这是因为我们没有信心。但等后来也不是这个情形的时候啊，因为其实如果你真的没有信心的话，你问句或肯定句也是一样嘛。那我的态度是，比如说我问他说：“你愿意接受这个生命吗？”我很清楚啊，这个愿不愿意接受，就是在于神嘛。而且这也给你选择嘛。是。对啊。但我刚开始传福音的时候也是这样子操练，就是不用问句。因为训练中心是这样子带领的。那我现在就会问他要不要嘛？很奇妙，很多人都会要，并不像我讲那么少。可以在福音节期中抽出一点时间来中山大学配方。因为我会看那个动机是什么，而且通常这样，我遇过有一种是他想要看看你到底有多行。这种哦，我在日本遇过，那这种主就会让我就不会带人得救，你要看什么都看不到。甚至因为有时候我们太强调人，因为传福音它其实不是人的事情，它其实是需要一群人啊在那边不断的祷告。就是中山大学像高雄医学大学嘛，他们就是祷告，然后你要有配搭。这就是我在传福音后来刚开始，当然就是训练
一个人在传福音，但是后来主就带我要跟人家配搭，就带我往前。那配搭是不容易的，因为不是每个人都是学员。学员之间你还会觉得，因为都听同样的传输嘛，对。但配搭是需要死而复活，因为就是珍珠的路程。所以这个不能回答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有时候我会觉得他们就是像，特别在日本，他们会有一种觉得说啊，把你请来就会比较有成功的希望。那我就觉得这不是啊，因为这个不是我，那是主的问题，主要不要他得救问题。是。所以我在这个跟高一的学生配搭的过程中啊，我也开始学习。刚开始我会开头，然后让他们接这样的配搭。可是后来就让他们开头那个把人带来那个才大一而已，不会，没关系，你就开始。然后我就这个当然你会觉得他非常不老练啊，怎么破绽百出？但你就是向主敞开，就是我愿意死嘛，然后我愿意去扶持他。那所以说，他虽然一开头把你方向带的有点乱，总之我们愿意这样配搭，愿意在这样的邻里的时候，坏人还是得救了。